少主，夫人，少主不必担心。各城使节不过就是去吃了几顿饭而已，就算再亲近，也亲近不过您啊。少主酒喝多了，妾给您沏了茶。你不是和尹城的侧室关系好吗？你就替我去一趟九转美食会，他们一定有不得当的地方。你发现了以后。 我来告诉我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凭着你跟我玩那些话，出来蒙蔽我哄我开心，也就算了。我都不跟你计较。你不说心向着我吗？真的没给我看懂吗？少主，您不是这两个石少主谈事儿了吗？对，那个。闭嘴！我告诉你们，没有人能忤逆我。